假设你是一位影片创作者，那你会买自己喜欢的枪，还是买观众想要看的枪呢？帮我点个订阅和喜欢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你会怎么选择。今天我们就要来分享大家敲碗很久的 M1887杠杆式的霰弹枪。那这把枪呢，是继上次我开箱半自动的霰弹枪了以后，观众一直非常想要看的一把霰弹枪，今天就来介绍它。那我们就先赶快的进入开箱画面吧。那这个也是大家一直在抛壳霰弹枪那一集留言的，所以我后来就还是买给你们看，因为我自己对这把枪其实也是蛮有兴趣的。那我就没有买短的版本了。大家也知道我之前有玩过 Red Dead 2，里面它就是有这一把 M8087的 Lever Action Shotgun， 所以我还是决定买长版的。但其他的东西都是一样的，只在于它的后托跟前面枪管的长度有所不同而已。我们就先来开箱给你们看吧。好，那首先呢，先给大家看到 M8087的说明书。给你们稍微看一下。那我们先放旁边，里面比较重要的是这个东西大家一定会很好奇是什么。那这个是它的 Hop Up 调整工具。那这个东西我会带去靶场跟大家讲要怎么调整，先放旁边。然后给了你一包完全不会用到的 BB 弹，然后这边是有一根通枪条，那再来这边一颗一颗的就是子弹了，那它一次可以灌3发在里面。那今天的重头戏来了，就是这一把，你们看一下。它是 Lever Action 的，又可以来甩枪咯。那大致上先给你们看一下它的东西有哪些，盒子里面就没有其他的东西了。那我相信大家一定比较期待这把枪操作时候的画面，那我们就赶快的打给大家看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到外面了，我们就是要来打这把。之前答应你们要介绍 Lever Action 的 Shotgun， 就是这把 M8087。一样是金属实木的，一样就是 Lever Action， 一样可以转。这一把枪的转枪就没有比 M8092 还要好转。怎么讲？可能是环的设计比较小，在转的时候其实会有一点点的卡。这个也是长版的，也比较不能单手这样转。那没关系，一样是这种 Lever Action 的，我们就先来介绍给你们看。我们会先从如何灌气，还有它的子弹来介绍。那既然是抛壳枪，一定少不了它的弹壳。那这个就是 M8087的弹壳。那我们灌弹了，霰弹气插下去，压进去，一次可以灌3颗在里面。好，那这个要怎么灌气进去呢？我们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它灌气的位置是在这个地方，你可以看到，就在这里面有一个气阀。如果你现在已经上膛的状态，你再拉开，这个气阀就会完全被挡住，你就看不到。第一次打开的时候，它这个气槽就会漏出来。漏出来了以后呢，我们就拿一罐瓦斯。基本上这样就灌好了。那大家应该很好奇，除了弹壳以外，它这个东西给你的是有什么样的功用？它是用来调整你的 Hop Up 的，从这个地方插进去，伸到里面以后顶到东西，你可以这样转去调整你的 Hop Up。原厂它有给一个这样的特殊工具。那这个要怎么填弹呢？放到这个槽压下去，往里面推，塞进去，这样就填弹了。放一颗进来，往下压，塞进去。可以看到这里面就已经填好一颗子弹。好，那这个东西要怎么上膛呢？现在已经有一颗在里面，我给你们看一下所谓的抛壳。往前推，它就抛一颗弹壳出来了，下一颗就已经在上面准备，再往前送，这样就已经完成上膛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打给大家看。刚刚有一颗抛出去，我们就打4发给大家看一下。那这样的距离呢，大概是10公尺左右。然后你可以发现，我们在打的时候几乎都有碰到东西的声音。所以说，这样的距离的情况下，这把枪是都打得到的。
这种就是抛壳枪的乐趣。你可以看到它子弹打完的时候，它一颗一颗的抛出来。那当然少不了就是用甩的给大家看。那我们现在甩一次，然后再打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用甩枪的方式给大家看一下。只是我不确定这一把用甩枪它能不能顺利抛壳。没关系，那我们来试试看。这是还没上场的状态，我们上场一下给大家看。甩枪的话，你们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那个角度，它有时候会卡到前面的这个枪管。没关系，我们再试一下。好，那甩枪的话，我个人是觉得抛壳是真的就没有很顺，而且老实讲，其实手指头，尤其是这个无名指的这个地方，还蛮痛的。如果你要甩枪抛壳的话，我个人是觉得没那么顺。如果你是照正常这样子抛壳，完全是没有什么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稍微测一下初速给大家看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初速给大家看。那原厂是给5颗，我就以测速器有测到的实际弹数为主。那一样是使用.25的 BB 弹，12公斤的瓦斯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在装1颗子弹的情况下，初速可以来到100多以上。那3颗的话，相对来说初速就会降低蛮多的。我相信应该就60、70、80左右吧。好，那我们也打完了，也测试完给大家看。这一把的乐趣其实真的也蛮多的，而且抛壳枪，你们在看它这样抛出来的那个 moment， 我觉得是蛮舒压的一个感觉。抛壳枪也是相对来说会比一般的 GBB 还要来的真实。那这把由 SNT 他们做的金属实木的 M8087，并不是一把非常非常贵的枪，它也有出中管的，然后短的托。这枪上面的东西呢，其实就构造还蛮简单，它只有前面有一个准心而已，毕竟它是霰弹枪嘛，不太需要瞄准。那这把枪的历史，我们再回枪柜那边跟大家讲一下吧。好，那我们从外面回来以后，我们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把枪的历史。那这把 M1887，它是由美国的著名枪械师 John Browning 所设计的。那这把枪呢，它算真正第一款使用杠杆式的霰弹枪，它也算很早期的连发式霰弹枪之一。那这把枪为什么会采用杠杆式呢？原因就是因为 Winchester 他们最有名的就是杠杆式的设计，所以这个当然要承袭他们公司的招牌，一样就是使用杠杆式的作动原理。那这把枪为什么会叫1887？就是因为它是1887年的时候推出的。那其实这把枪在现实生活中它比较不可靠，跟我们在操作的时候一样，它供弹时候容易出现卡弹的问题，所以 Winchester 又委托 Browning 设计了一把 M1893，这一把枪就是很经典的1897的早期版本，所以这一把1887到后来就很快的也就被淘汰掉了。但这把枪它还是丝毫不减它的魅力，包含之前我有跟大家分享过，说我玩过 Red Dead， 里面也有这一把 M1887， 然后阿诺施瓦辛格在骑摩托车的时候，边拿着短板的1887这样甩枪，就是让这把枪变得非常非常有名。那其实这把枪也是一个非常优秀的设计，杠杆式我一直觉得是一个
怎么讲，一个时代的浪漫。你在操作把玩的时候，它跟一般的枪有非常大不一样的感觉。因为可能大家都会觉得早期的老枪，如果不是半自动，那就是 bolt action， 但 lever action 它提供了一个更特别的操作手感。那这一把由 SNT 他们生产出来的 M8087， 操作把玩上，我个人是觉得真的还不错。它是一把非常好玩的枪。比较可惜的就是，如果你要拿着这一把枪甩枪，然后抛壳，个人是觉得真的不太适合，非常容易卡弹。它的价格，老实讲真的是不贵，比起马柔信出的，它便宜非常多，而且是全金属实木的。做工的话嘛，我觉得是对得起这个价格。那把玩娱乐自然不在话下。我个人也是觉得这种枪的类型非常好玩。大家也都知道我蛮喜欢老枪的，就让我的收藏又多了一把。SNT 在台湾最大的代理就是祥准，那这把也是我在祥准购买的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看看。这把枪真的是还蛮好玩，蛮特别的。尤其是你在抛壳的那个 moment， 抛出来的那种感觉，真的就是大家为什么会喜欢玩抛壳枪一个很大原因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这把 M8087 使用后的心得感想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